大家看得开心吗？开心。那么接下来我们今天的 MC 话题是，你吃过最麻烦最累的食物。对啊，由我开始，下面由我开始。大家好，我是 BJ48 Team J 的韩家乐，感谢大家前来观看哈克纳马塔拉公演，谢谢。其实我觉得吃东西不能说累和麻烦吧，都是一件非常享受的事情。然后我记得上次有怀瑾吗？我们在水卓的时候吃那个榴莲，吃那个没有我，因为我对这种食物一般退避三舍。啊，好吧，其实也不是最累最麻烦吧，算是一件比较有趣的事情吧。就是集体我们在酒店门口，就是去领榴莲，榴莲拿进来的时候是不知道为什么。他那个门卫就拦住了，就用袋子拎着都能看出来，就是那种已经是包装好的，可能是闻出来的是吗？对，就是就刚好就把那一袋留下了，留下了之后我们就是姐姐告诉我们说去那个酒店大门口去领榴莲了，然后在门口吃吧。然后我当时脑海中的想法就是我们一排就蹲在酒店大门口在那吃榴莲，然后我下去，我好像是下去第一个拿的，然后我看到的时候那个门卫保安大哥，对，他拿完之后，然后他指了一下那个地方，就是在不远处，就好像是这个酒店有一个专门吃榴莲的地方吗？不是，哎，也算，我觉得酒店有可能是这样设计的，因为那边有一个就好几个桌子，旁边有一个好像有点像是喝奶茶的咖啡厅什么的，但是就是已经关门了，我们就站在那里，就是坐在那里，一群少女偶像穿的就是乱七八糟，然后就在。水竹怎么可能大半夜，谁大半夜穿那样出门，刚谁说的，就是穿的，就是因为就是大家都知道泰国的那种花裤子特别好看，就有很多人，有些小偶像就穿那个睡觉比较舒适嘛，然后也就穿着那种类型的衣服就下来吃榴莲了。然后就是我们好像先下来了两个还是三个，他们还没来得及下来，我们就快吃完了。就是我觉得榴莲这个东西吧，就是喜欢吃的人是非常爱的，其实大家不吃的人也可以建议大家去尝试一下，因为它营养非常高。然后就这样，谢谢大家。大家好，我是 BJ48 听这的杨烨，谢谢大家来看我们哈库拉马塔塔公演。谢谢。完了，说到最麻烦的食物吧，我觉得是海鲜吧。海鲜就是那个螃蟹还有虾之类的，尤其是螃蟹，因为你跟我说螃蟹是海鲜，不是吗？你确实有螃蟹，怎么了？它难道有海蟹？它难道是块素材？哦，不好意思，有河蟹，有河蟹和海蟹。那就是河里的螃蟹和海里的螃蟹，只要是螃蟹，我都觉得它难吃，比较难吃吧。就是可能因为我不会剥它嘛。完了，还有就是虾吧。虾的时候，就是从小时候我有段时间在南方住过嘛。完了，就是我不会吃那些东西，都是要我妈妈剥开完了给我的。最后就是，被迫营业，就是要，就是从这个话题上转到怎么打扣，大家想一下吧。为螃蟹打扣。刚不是教你了吗？是啊，哦，对对对，螃蟹虽然难，螃蟹虽然难剥，但是打扣却很简单。你们学会了吗？我发的那个元气觉醒的扣，如果你们没有学会，就不是北京的粉丝。我以为你要说，如果他们没学会，你现场再来一段。哦，哎，我学会了，我现场。对不对？哎，你们唱，我真的会，我真的会。我想听他唱，唱什么？你唱，你
叮当，你们唱原句就行。三二，嘿嘿，叮当叮当 48，错了，让我先讲。嘿嘿 48，叮当叮当下课钟响，青春正在发烫，蹦蹦跳跳玩耍。
那个接下来就请下一组小伙伴吧。耶、yeah!大家好，我是 BJ 4铁听见刘贤，谢谢大家来看哈库纳马塔塔的公演。耶！随龙，刘贤，谢谢。这个道路中迷路了，迟到了生日祝福，生日快乐！你这迟的有点久啊。谢谢。随龙，刘贤。谢谢。然后说到，比较难吃、比较麻烦吃的食物啊，我觉得，其实我不喜欢吃的食物，我都觉得很麻烦。但是如果是、我知道，对刘贤来说，吃起来最麻烦的应该是蛋炒饭。哎，对，他要把所有的鸡蛋一颗一颗挑出来。对，真的，他炒碎了要挑出来真的很难。但是如果不加鸡蛋的话，就没有那个味道，但我又不吃鸡蛋，然后就很麻烦。但是，因为，但是现在我已经向生活屈服了，我现在吃炒饭不加蛋了，因为我发现好像确实是有点麻烦。你特别挑食，你不吃鱼，不吃面，不吃蛋，不吃。我吃面，我不吃蛋，我不吃，反正挺多的，挺那个什么的，好吃的我都吃，不好吃的我都不吃。什么蛋你都不吃啊？蛋糕我是要吃的。来，少吃面，为什么胖？不知道，就是我通过20多年，我知道这个道理。对，就这样，谢谢大家。耶、yeah! ！大家好，我是 B 届 Four T 听你接百姓，谢谢大家来看我们哈库纳马塔塔的公演。耶、yeah!7只，特别贵，然后特别贵就算了，然后我和我朋友就是3个人，1人2只，然后我们每个人吃2只，然后我吃第一只的时候，就是那个，就是我不知道那个皮皮虾，你们吃过皮皮虾吗？吃过，我们家那边叫虾爬子。哎，我们家那边也叫虾爬子。对，我们家那边叫虾婆。虾婆。就是它好扎嘴，而且还没有肉。那个不是，其实那个东西它肉很多，但是我记得我小的时候，我爸和我妈教我，就是那个东西，如果你包错了，你看不到肉，就感觉只有壳。可是我把它整只都放在嘴里吃了，它非常扎我的。你是连壳你当一起吃的？你当吃虾呢？是个勇士，你要连壳一起放嘴，它能不扎嘴？你不说扎嘴吗？对，但是就是因为我吃了第一个吃不到肉，然后第二个我就把它整只都放到嘴里吃了，但是我还是没有吃到肉。百姓，你吃点核桃吧。他具体怎么包我也不知道，反正就有他的窍门。你这个智商不适合吃。这个吃东西怎么跟智商有关系？因为人类和动物的区别就是人类会使用工具。哈哈哈哈哈。就两个字。好，就是这样，谢谢大家。耶、yeah. ！大家好，我是 BJ48 Team J 的张怀瑾，欢迎大家来看我们哈库纳马塔塔公演。耶！来了，张怀瑾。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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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张怀瑾，注意头发。谢谢。没事，我不是想听你再教第二遍，谢。那个，然后说到今天 MC 话题，吃起来觉得特别麻烦的食物，其实我觉得那个这个吃起来比较麻烦的，毕竟是少数嘛。
就是我也觉得有壳的有皮儿的都挺麻烦的，所以前一排的回答已经完美的概括了我心中比较麻烦的食物。但是他们还有一个没说的，就是大家一般不是一到就是它差不多这个季节吧，就喜欢去那种大排档吃麻辣小龙虾嘛。其实我真的觉得麻小很好吃，但是它吃起来好麻烦，那么就那么小一只虾，然后扒完壳之后肉就这么一丁点儿，然后每次要买好多斤，吃完了之后满手就是它那个油，不是会渗透那个塑料那个手套嘛？就是你其实戴的手套也没有什么用。你请我吃，我可以帮你扒。哦，天！你连算了，你可以他你。你可以帮他剥皮皮虾，他可以帮你剥小龙虾。好甜好甜，吃光了。对不起，是。好甜好甜。你们怎么什么都觉得甜？因为平常没有。然后说啥来着？小龙虾。啊，小龙虾。那我觉得我亏了，因为皮皮虾肉比小龙虾多。可是我吃皮皮虾没有吃到过肉。哎呀，别吃了，等晚上去吃就知道了。好，那个就这样，谢谢大家。耶！大家每天都要记得防火防盗，还有防雷。好，我是 BJ 4 8 TVJ 的防雷，谢谢大家来看我们的马太太公演。耶！再闹，武生探戈防先生，一分阴地而被防，防雷我可以。谢谢。谢谢。说到最难麻烦，说到最麻烦的食物，我觉得是，我想想，鱼吧，因为它要挑刺，我挺不会挑刺的。你可以吃带鱼。没有刺的。有。可以吃带鱼。对，带鱼就有两边有刺，你把它一剥。但是我不喜欢吃那个。你可以吃巴沙鱼。巴沙鱼没刺。让我想到我小时候，每次我妈做鱼，我都跟她说：“我说这鱼挺好吃的，不放刺就更好吃。”就我小时候被一次卡多了有阴影了，然后就喝醋不管用，然后拿东西塞也不管用，管就是还是去医院最管用。对，所以我就从现在都不咋吃鱼。你可以吃巴沙鱼，海底捞的巴沙鱼特别好吃。我就不怎么喜欢吃鱼。哦。对，就是。可是吃鱼。啊，鱿鱼可以，鱿鱼可以。吃鱼会鱿鱼。但是鱿鱼不算鱼吧？三文鱼也可以。老板鱼。带鱼，带鱼字的就是算鱼是吗？那油、就是、啊，是吗？会游的算鱼。三文鱼。啊好，就是这样，谢谢大家。耶、yeah. ！大家好，我是 BJ 4 8 TVJ 唐林，大家可以叫小猪，欢迎大家来观看哈库纳马塔的公演，谢谢大家。耶、yeah. ！再闹。谢谢。然后今天 MC 话题是最不好吃的东西，麻烦，麻烦跟不好吃。吃最麻烦的东西，我小时候吃烤鱼片卡过嗓子。烤鱼片都能卡嗓子？对，我还去医院了，当时我还一个人。你跟鱼有仇吧？就是那个，就是烤鱼片，它里面不是有小鱼刺吗？之后就正好横卡在我的喉咙里面。之后就去医院取了出来，所以说我长大也不怎么吃鱼，除了鱿鱼，还有不带刺儿的鱼。其实我以前也卡过，但是后来隔壁邻居跟我说你可以喝醋。那个医生说不能让我喝醋，说什么喝醋腐蚀食道，越喝。对的，对的。啊！我小时候喝那么多。我有一次就是也是吃鱼，而且当时我们在外务，我是在外务的时候吃外务的盒饭卡到了刺，然后带着刺上完了外务，后来我这个刺就实在出不来，是黄仁儒帮我拿镊子夹出来的。啊！天哪！你竟然敢让黄仁儒碰你？是你给黄仁儒找的镊子，你忘了吗？哎，可是我怎么记着我们谁也不敢动，然后就跟苗苗说：“苗苗你自己来。”不是黄仁儒帮我。他好牛啊！他的手得有多细才能伸到你的嘴里、啊？大哥，拿镊子。可是镊子不是只有这么长吗？但是他那个东西就是他喉咙也。对，就喉咙卡到这儿，喉咙口。哦。现在想来真的是，就是我们是一个敢让他帮忙，一个是敢帮忙，
就真的挺吓人的。之后我想推荐点好吃的，他们都说就是很难吃的嘛，不知道你们吃没吃过蒜蓉粉丝那个、哇，就是那个蒜蓉粉丝加生蚝，对，简直就绝了。贝壳类的真的太好吃了，对，而且一定要烤到粘锅，那才是最好吃的。对，之后我每次吃那个都是把生蚝剔出来只吃粉丝。那你粉丝挺可的，我可以帮你吃生蚝下一次。好的，你没有粉丝了。之后我今天咱们这个话题就这样，有请下一个笑开吧。耶、yeah. 大家好，我是历届 4K 听不见的，非常谢谢大家观看《海龟毛塔》的公演。耶、yeah.奇怪的味道，但是他们就是打开以后里面会有，就是那叫什么腺，就是他们的消化腺，就是肠子，对对对，有人管那个叫黄，但其实我觉得那就是我觉得它那就是它的排泄物。然后反正我是挺喜欢吃的，可是每一次一吃它的时候，就因为我不知道哪里该吃哪里不该吃，然后有的时候就会吃到沙子什么的，就感觉有点造成心理阴影了，但是还是喜欢吃，就是这样，谢谢大家。耶、yeah. ！大家好，我是 BJ 4K Team J 的周虾，谢谢大家来看海龟毛塔公演。耶、yeah. ！大哥，周虾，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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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周虾，谢谢，谢谢，谢谢。谢谢。哎呦，然后我有点感冒。然后就是说到最不喜欢吃，其实食物都还好，我都挺愿意的。
就我不太喜欢吃提子、葡萄，还有我。你吃的都是我爱吃的。你们听说过就有人吃草莓，那个把上面把外头那个籽儿挑掉吗？嗯，我跟你说，真有那样的人，李红瑶。真的，那他，而且你知道吗？他吃那个 M&M 巧克力豆，他要把那个东西，就是上面的色素，用自来水冲掉，然后他吃再吃，因为他说那个有色素对身体不好。那他可能，那很神奇。那李红瑶肯定很健康吧？嗯，就是反正他也不吃鸡肉，因为他们家就是养鸡嘛。然后反正就是他只吃他们自己家的鸡，他不吃外面的鸡，因为他说外面的鸡有激素，然后就不好。就他只吃山鸡、野鸡那种。他活到，他真是个神奇的人呢。我觉得他活到这么大其实挺不容易的。对，因为他是云南公主嘛，就是自然。然后就葡萄提子，就每次他们就问我，就很惊讶，因为他们觉得有些人觉得葡萄提子很好吃嘛，但我从来不吃，我不喜欢剥皮，然后不喜欢吐壳，然后核桃的话也不愿意弄。就跟我如果跟我爸出去啊，因为皮皮虾什么的嘛，我跟我爸出门的话会吃皮皮虾，因为我爸会，他那个剥虾技能比较好，我爸会帮我剥，所以说我比较喜欢就跟我爸出门吃虾。如果没有我爸的话，我绝对不会点那些东西的。那你吃就是葡萄提子的时候，你爸和你妈会逼迫你把籽儿吞进去吗？不会吧，怎么会有这么，你知道吗，我妈说什么皮你不要吐，籽你也不要吐，你都嚼，这样不浪费。然后我说啥？那万一就梗着的，他跟我说这是吸天地之精华，然后他就让我都吃下去，所以我就每次我妈洗葡萄的时候，我就离远一点，我就不吃了。你要跟你妈说，因为他们就是种果树嘛，都会有打农药，就说不能吃农药会死。这样也对，对吧？而且就是吃西瓜，我妈也让我把籽儿咽下去。西瓜不就是要咽籽的吗？嗯，我终于发现了一个跟我妈一样的神奇的。周小米都吃了些啥？西瓜吐籽吗？吐啊，那个黑色的籽。你没听说过吃了籽会在肚子里长出？你不会害怕吗？我又不是三岁小孩。会有的，会有的。老太累了吧，吃个西瓜夏天多麻烦。我有一次我跟你讲，我看了一个新闻，真的是有一个人，他就是咳了20年，去医院一查，有一颗籽在他的肺里面发芽了。对，还发芽了。啊、对，有的。那是一边是下线了，好可怕啊！然后还吃了别的东西，化肥啥的。不，就是西瓜籽。所以你要小心。你们不要给我造成心理阴影、啊，以后我还吃西瓜呢。哪天你一直咳就是。一直咳就是你的锅。好吧。然后就这样，谢谢大家。耶、yeah. ！大家好，我是 BJ 风水全部的参与，谢谢大家看我们的好看的开发公演。耶、yeah. ！陈雅玉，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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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杜，谢谢，啊，谢谢。嗯，我觉得最吃的最困难的东西应该是甘蔗，因为我小的时候吃甘蔗，就那个时候刚好换牙嘛，然后我那个牙本来在松动，然后吃甘蔗的时候牙掉了，然后就是就顺着甘蔗会流血，然后就吃就是全部都是血，然后我就觉得只要吃甘蔗我的牙就会掉，然后那之后就没吃了，然后长大了之后吃过那么一两次，还是觉得。很难咬，所以你这小虎牙就这样来的呗。我的牙一嘴都是尖牙，你们看，是嗑瓜子嗑的吗？不是，哦，我牙还有个是畸形的，你们也看不到。好，就这样，谢谢大家。耶、yeah. ！去小柳猫出没，欧米欧米，大家好，我是 BJ 风铁听之的淼淼，谢谢大家来看我们哈库纳马塔塔公演。耶、yeah.。赛诺，叶淼淼，谢谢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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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说到不喜欢吃麻烦的，其实我是个特别不怕麻烦的人，我是属于那种特别精致，然后我像今天早上起床的时候，我泡了一壶花茶，然后放着爵士的音乐，然后就然后在那里榨水果果汁。娘娘你确定吗？嗯，你还记得你大半夜的穿着拖鞋跟我去食堂偷橘子吗？我们偷的是苗苗，你还记着你围着头巾去休息室泡泡面吗？你认错了，那不是我。然后其实就是我吃水果的话，我是一定要削皮，我就是苹果什么的，就刚刚在后台就问他们嘛，他们说什么就是洗洗可以直接吃，很方便。但我不是，我是一定要洗干净之后一定要削皮，我不削皮我不吃。我看过一个纪录片，就是那个人他40，好像就反正他50岁了，然后他身体机能还是就是和40岁人一样，然后他就说他吃水果吃苹果他只吃皮，他说因为对，因为苹果93%的营养全在皮上，只有皮含有就是维生素，剩下就是大部分什么糖呀水呀热量都在那个苹果的心儿里，所以他从来都不吃苹果。那农药苹果皮？嗯，你放心吧，农药还没有苹果贵。不是，农药比苹果还要贵呢，就是没有人听见。按照苗苗昨天的话说，苗苗就是昨天后台不知道谁送了一捧那个草莓，我们在电梯里面都开始抢着吃，然后苗苗在电梯里说。不是，在电梯里说那个草莓没有洗你们就这样吃啊，上面都有些苍蝇踩过呀，那苍蝇之前踩了啥你也不知道对不对，还有什么风刮的雨淋的巴拉巴拉巴拉。对，大家吃水果一定要洗，不然的话你看草莓它外面没有。别说了，他昨天说的时候我一口刚好在嘴里。他外面没有衣服保护，他在外面风吹日晒的，被这么多东西小动物啊爬过啊跑过啊，你就直接吃。我们都吃了。现在都是大棚的，没有。然后就是这样，谢谢大家。既有完美的脸蛋，也有温柔内心的完美美少女。哦吼！大家好，我是 BJ 48 Team J 的任心，感谢大家来看哈库拉玛塔塔公演。能开一下11号麦吗？然后，我想一下，最难吃、最麻烦的食物是吗？我和大家差不多，就是皮皮虾呀什么，我一次都没吃过。我以前也不敢剥虾，每次都是我爸妈剥好，然后给我，听起来有点娇生惯养。然后我到现在也不敢吃那个带壳的，就是螃蟹什么的。哦，我记得上次我们中秋节什么节，螃蟹。我真的好羡慕苗苗，苗苗那。堆了个小山坡，然后我还帮他们剥螃蟹，教他们技巧，就从中间掰开就可以了。然后还是你吃的可香了，嘎嘣嘎嘣的。然后我就听得特别羡慕，但是我就不敢吃。给你尝了，你又不敢，你需要勇于尝试一下。而且我觉得它那个颜色特别可怕，黄色，我不敢吃。螃蟹是黄色，你想它那么小，你为什么要怕它呢？好不容易站在了食物链顶端，你不敢吃它。啊，我好弱呀，就这样，谢谢大家。接下来请大家欣赏精彩的优美曲吧。刚刚欣赏了 My Boy 三任彩虹日记 Pay Attention 四季的暗恋负离歌非Deal 你们喜欢吗？喜欢。来看一下今天的 MC 话题吧。一，想象一下60岁后的自己生活状态以及室友的生活状态。二，感觉队里谁最有趣，举例说明。三，说说你最想参加的电视综艺节目。四，出门旅行必带的东西，也可以是人，也可以是物。五，和朋友聊天时最怕别人提及了什么呢？我最怕房磊让我从这边开始。
那就从你这边开始吧。那就从你开始吧。所以你们知道，因为我害怕你们要爱着我，而且我今天偶尔才能到你们这组地哦，对不对？所以你们应该让着我。那么就从刘贤开始吧。对，我们就而且尤其是昨天刚说过不要欺负刘贤，要对刘贤好一点，所以那么就从你来吧。啊，就是来者都是客嘛，那就对客人友好一点。他不是说就是偶尔来跳跳地哦嘛，对不对？那就他先开始吧。对啊，所以就是五嘛，我最怕提街坊。那下一个吧。啊那我说四，出门旅行必带的东西，就是我的话一般是那个一次性的毛巾，就是那种压缩的，因为就是那种洗脸巾差不多的东西，因为我觉得外边就是不是很干净嘛，就是一般那种东西就是必带。来，丽蕾。我觉得出去干嘛不是应该带手机吗？别说了，我今天出门没带手机。对啊，没有手机就是刘贤，因为生活太充实了，没有带手机。啊、那你们都不用，就是对吧？什么？刷一下什么的，然后或者是，其实我想了想，或者是带一个就是什么都有的人。谁什么都有？我记得我有一次跟就是出去，然后外务什么的，我跟静罗萨在一起住，然后他就什么都拿。然后比如说什么什么卸妆水啦什么的，卸妆巾啊，它什么都有，所以我觉得可以带它。大家应该都拿，只有你忘吧。就是出门的时候。好像那段时间我希望。你还忘带了充电器线来敲我，你知道吗？哦，对对对。多么人们避不离开手机，结果我们俩坑着，一人就是都是红格子，互相拿手机不拿线是吗？刘贤来，刘贤。哦，我说那个第三个吧，我最想参加电视综艺节目。我想参加那个明星大侦探，我觉得很有意思，然后我觉得我进去肯定把把都是拿的金条拿最多的。不是那个玩的不好会被骂的，你应该是吗？嗯，你还记得你玩狼人杀吗？不行的话算了吧。我还记得谁说就是你一次玩狼人杀，然后你一直都吹自己玩的很好，然后结果你上一次，然后结果就有弹幕说你玩都玩的啥呀，都是没有，他们都说我们虽然玩的不好，但是态度认真。对，是哦。是吧？但是我跟杨烨，因为我跟杨烨，你好，刘贤。哎，不对，我这几天真的，我脑子啥也不记得事儿，就是感觉提前进入老年痴呆。就我跟刘贤嘛，完了我俩全程，而且刘贤知道特别怂，就整个肌肉感觉嘴角都在颤抖，就让他一紧张就这样。对他都不敢说，就是只争前辈，他就说可能是那个前辈，就是那个嘴就这样在抖。可能是那个前辈。对，人家其实想看到的就是你。就是你，我跟你说，你就是狼人。你要不是我就我真的很害怕，因为我平时在我们队里玩，我都是怎么了？你不信我啊？我你凭什么不信我？我跟你说，我就是谁谁谁谁，你不信你等着瞧吧。然后我平时都这样，然后过去了那个彭佩云前辈嘛，他就每次他说你什么什么什么，我当时我说前辈，我觉得你说的有道理，我就跟着你走。啊，对，我也是，因为我们不是试玩了一把吗？试玩那把就是也是有一个预言家和一个狼人嘛。完了，那个前辈他是真的预言家，完了我就是说觉得他是狼人，我就觉得几号前辈可能是狼人。完了前辈，我跟你说，我也是什么，完了就有点害怕，下一句我就不敢再乱指认了。嗯，来，蕾蕾，我出门必带东西，耳机啊。就是我会去哪儿都要戴耳机，因为我觉得如果不管在哪儿不听歌的话就会死的。你不戴手机，戴耳机有个什么？我戴手机，手机这还用说吗？然后我必带的是耳机。啊，到我了是吗？我想说第一个就是想象一下60岁以后你自己的生活状态以及你室友的生活状态。你有室友吗？有啊。谁啊？杨欣。嗯。我想说我自己的生活状态，就是我觉得很有可能就是我经常看那个综艺嘛，就是那个什么什么，然后焦俊烨的生活，我觉得我跟他好像啊，就是可能就是60多岁之后就是找一个养老院，然后养一条狗这样子，然后室友的话就会在养老院陪你。那倒不至于，我觉得他应该会比我好一点。嗯啊，比你好一点。对，养两条狗。对对对，他老在想要养狗，你知道吗？他本来就有一条狗，他也想要养另一条。嗯。我如果我出门要带的东西，不带的人的话，我要带叶苗苗吧，因为我要带个靠谱的人，包括叶苗苗。就是因为我出门的时候是一个我在外面旅游啊什么的，我是一个凭感觉的人，我觉得凭感觉特别容易丢。
然后所以说我就需要一个就是带脑子的人，然后会用地图啊，会用地图啊，然后看得懂地图啊，然后什么都给我准备的很好的人，然后我跟他出去比较放心，能出去也能回来。对，因为好像手机啊，给你准备好地图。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他出去之后，如果遇到什么坏人，然后苗苗就魔法能量，坏人消失。哎，说到这个，我突然想起来，我上次跟苗苗在外面，然后有个女的这样，我跟她面对面走过来，那个女的，然后啊也没有这么重，就撞了我一下。然后我跟苗苗说，苗苗她撞我。苗苗的反应呢？然后那个女的就在那里系鞋带的时候，苗苗走过去，就撞回去是吗？就把我撞回去，然后我觉得特别有安全感。嗯，我以为苗苗过去打一顿。撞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的多肉？站住过来，道歉。不对不对不对，苗苗应该不是这样。苗苗说：“我警告你，你不能这样对多肉。如果你要这样，我就把你冻掉，而且不允许你进入我的卡伦卡亚王国。”我都知道苗苗会这样。对吗？小心一会儿苗苗在后台把你冻住。因为苗苗之前发了个朋友圈，就是我一不在就欺负我的肉肉，哼，以为我是什么吃素的吗？就是这样子，好没有威胁力的一个朋友圈。啊，好，就这样，接下来请欣赏下一组小伙伴。同性
之间也算吗？然后就是我觉得吧，我们都是那种没有桃花运但是有桃花眼。谁跟你们？那你有桃花运吗？没有。那不都一样吗？就反正我希望呢，我60岁以后，就是我觉得我是一个老板，然后就是经营着红高粱模特队。你可不是老板吗？就是拥有一片农场，然后红高粱模特队。对，也可以就是搞一个就是农村女团呀啥的，就是唱，就唱二人转嘛，然后养一些小孩儿，就是跟我一起练功夫，然后就扭秧歌什么的，就是陶冶情操。然后我可以教他们。有那么搞笑吗？就反正挺觉得挺好，挺缺德的。哪里缺德了？你牛。我又不是这种女团。我们这种女团咋的了？哪种女团？哪种？反正就是我收养的都是那种收养的孩子。什么是？啊，对。就是然后我供他们饭吃，我让他们给我跳公演，对，让他们给我演出，然后谁家什么白虎喜事我们都到那块儿。不行不行，这样就有点走跑偏了。你就像昨天你说的那种反面教材一样，你知道吗？就是闯进别人家的门，然后就给人扭秧歌，不给钱就不停，还越来越哀乐，然后跳到后面，然后跳到后面再不给钱就放哀乐。反正就是我希望的那种老年生活，就是有猫有狗，然后儿女双全，就是这个。嗯，加油加油！我会努力的。嗯，尽量不要当高龄产妇啊。然后那个我的话，养猪啊。啥？猪肉你。60岁以后自己的生活状态，我其实觉得按照我们现在这个就是这个亚健康这个状态，还有我们的生活习惯，可能未必能活到60岁。其实，啊，能活到，能活到，能活到。你头发活不到。虽然我现在没有室友，但是柏欣宇是我未来的室友，所以让我们这个未来有点长远。我也不知道到底啥样。对。可以畅想一下，就是。我反正因为我妈妈不是四川人嘛，所以我就看他们那个，我跟她去四川的时候就觉得那边的老爷爷老奶奶都特别有情调。每天早上的时候你知道吗，就是好多老爷爷老奶奶会换上那种太极服，然后到河边去舞剑。没有错，是真的舞剑。剑是不是真的我就不知道了，反正比你们富力哥那两把看起来要真。然后我们的富力哥的剑怎么也是真的剑呢？啊，你完了。是真的。嗯，我就是觉得就是可能在那种生活节奏很慢的城市，然后大家就是性格或者说别的什么都会慢下来，因为太极本来就是一种打起来就很慢，洗牌 rap 什么那种嘛。洗牌是打麻将吗？没有啊，你不觉得就是这个搓麻将就很慢？啊，是洗牌。对，我觉得这句话说特别好，就是一定不要心急。就是真的，如果脾气特别大的人，你看他都没有活到特别大岁数。对，就是脾气不好，然后也伤身嘛。所以我觉得我60岁了之后，可能也就是偶尔去，比如说喝喝茶，然后打打太极。钓鱼。啥？钓鱼。就是等于说你60岁之后再开始养生是吗？如果我能活到那时候的话，也不晚了。为时不晚，为时不晚。对，来你。我在想我60岁之后我想种片花。种片花就是开一个花店，完了之后就是养好文艺啊，啊，就是看看花之后浇浇水之后就是有那个就是怎么说一片田地之后种豆子。种豆子？为什么要种豆子？他就是想种田。啊，对，想种点东西。就一大把年纪了还要去，那还得种向日葵。你活挺艰辛的。那我看看我能不能活到60岁再说吧。嗯，你们都好悲观啊。对啊，60岁又不是90岁。怎么这么悲观呢？对啊，60岁，哎，算了，我不说了。你可以换个 FC 话题，比如说第三个什么电视综艺节目，我就说一个原来。算了，我没有资格参加综艺，没有。为什么？因为你的普通话吗？对。我本来还想说我想上春晚的。我想，其实我想说
六十岁之后的生活嘛。其实昨天不都说开那个苞米地嘛，苞米地嘛，苞谷地四六嘛，苞谷地四。但是就是，哎，老了嘛，肯定就是你看年轻的时候跳跳舞嘛，这项技能不能忘。就是老了之后，哎，去广场舞，对，去广场舞当个 C 啥的。现在的广场舞都很潮流，都是那个，那个。我看到他们就是跳那个就什么夜舞。对，他们不是，我跟你说，我觉得他们的舞蹈比我们的舞蹈难。我之前回家的时候就陪我爸妈去看那个，我爸妈特别喜欢看广场舞的，那边在跳鬼步舞，然后我妈就把我拉到前面说：“快，你跟他学学，或者回家教我。”广场舞都是要交社费的，很贵的。而且就是他们跳跳，然后我刚学会，突然又换了个名儿。没事，哎，没事，什么？等一下，你可以60岁的时候在勾兑的群里发一下，有没有人过来跳广场舞？然后召集一下，去广场上跳哈库纳马塔塔。可以。好可怕！如果剧场还在的话，我们可以在剧场里跳。是60岁还要来剧场跳舞？剧场没了吧？这只有20年的约。我们能不能60岁以后那个？什么？我就在台下 say no。 我觉得我们可以定一个60岁以后的约定，就是60岁之后我们每年聚一次，就是我们之后毕业了之后肯定不会都在每年聚一次，看每年聚一次，看自己记不记得舞蹈动作。你知道吗？我突然想到，就是那时候他们有人把那个就是就什么又有一首歌改编了，就什么我们60岁，我们来相会，你一堆我一堆。我就想说，你是不是等60岁以后就勾兑的每年聚一次会，看看还剩下几个，看看谁最秃，还有头发没有？就他。不，以后说不定不是他秃，万一你秃了呢？哦，对，他不可能，他是碎毛毛最多的。不，其实我觉得他俩都差。我天生就这样，他是后天的。谁跟你说我是后天的？我觉得这个时候就要看看你们家的就是男性亲戚有没有秃顶地中海的。没有。那你应该就不能。但是如果能的话，那是个人问题。我觉得60岁之后大家见面肯定不会再跳公演，像我们私下里会跳公演吗？我们私下肯定就是我们私下经常跳公演，练习公演，一刻都不敢忘。对。我们每天晚上都在舞蹈房相聚。是的。难道苗苗你是一个这么不努力的人吗？对不起。对。你看看你。我在学校不知道你们发生的事情，我在学校晚自习不知道你们发生。你晚自习为什么不练舞？你怎么回事？对，你看看，这就是头。我们晚自习跳的都是芝加哥，我们晚自习在跳芝加哥，不跳哈库纳马塔塔。好。行，然后呢？白馨予。到我了。然后。哦，是。我说，我也说一下60岁以后自己的生活吧。我觉得我60岁应该已经成为什么？对，我60岁应该已经成为一个很有钱的人了。然后我就买一个房子，然后天天在房子里吃外卖。你60岁了，你还在？哎，你这个愿望有点苛刻呀！吃外卖还能活到60岁吗？对呀，我刚就想说60岁不一定能活。你在现在的外卖不是都有卫生许可证吗？没有啊，都办假证。你想多了啊？那不会被检查吗？不会啊。就你家里买的油都不一定是好油。可是我们家都买的超市里的油。超市里的也不一定是好油。你们怎么这么沮丧呢？能不能乐观一点？你去那个谁种豆子那里，你直接拿豆子榨。行，我以后榨花生油。好，那到时候我吃外卖的时候告诉那个在哪家吃外卖。可是他没说他种的是什么豆，万一是巴豆呢？而且我还很好奇，你60岁能买得起北京套房吗？我不在北京买房啊，我为什么要在北京买房呢？这里这么干，空气也不好，但是我喜欢北京。对。可以。我想一下60岁以后我的状态，就是这个求生欲文吗？我希望60岁以后的自己还是一个精致的卡伦凯尔公主。但是你都该
垂帘听政，你还当公主呢？你对你刚刚太丧，你能不能有点志向？我想到一个特别可怕的场景，就是苗苗一头花白的头发，然后穿个裸装。你不懂，这叫风韵犹存。哎，你知不知道有一部电视剧里面有一个没有风润犹存来形容裸妆？我想说的就是我很优雅的，就是虽然头发已经白了，但是我还可以烫穿件裸裙。我还可以烫个很时髦的卷发，然后穿一身旗袍。然后穿一身旗袍，然后坐在就是旗袍。到时候不一定还有头发可以烫卷儿。不，我觉得、哎、你们为什么这么执着于头发呢？戴假发你不秃，说明你不努力。哦，对，你还不练舞，你知道为什么吗？你知道为什么他们这么努力？算了，我不能说话。哭了，然后听我说完，然后就是坐在我家的院子里，然后那时候我家房子应该很大，然后庭院前种满玫瑰花。跟我抢生意，种满玫瑰花，然后那时候我已经不是公主了，我已经是女王了。女王，哎呦，你以为你是那个啥英国女王啊？别说了，她活在童话，就是给她一个老年人童话。反正现在没有到六十岁嘛，谁知道六十岁以后的时候会变成什么样呢？万一六十岁以后。反正六十岁，我不要跟你们这些人住在同一个村子里。希望大家那个待机时间都能长一点。六十岁以后，大家每年聚一次。哦，是，就是。为什么我们六十岁之前不聚？我们天天在一起聚什么聚？但就是天天晚上一起练功房练舞，直到六十岁之前都还天天在一块儿。不会吧？不会吧？哇，我想想觉得好恐怖啊，还要在一块儿。不是，其实说实话，这样也挺好的，那就说明了我们都功成名就，还可以在一起。嗯，不要吧，好乐乐。其实如果六十岁我们还天天在一起，我就觉得我们活得挺久的，就是公司。挺久的，你就活六十啊？没有，他说公司活挺久的。啊？可是那个时候也不会要我们了呢。对呀、啊，不啊，我们可以成为 staff 啊，带着下一波。你就是 staff 带着的。拉倒吧 ，staff 都不七十。我的话，我的六十岁，其实我最开始有一个理想，嗯，就是，突然实现梦想。对，实现梦想。啊，就是也是有一套房是在海边，然后是自己做手工，就是很悠闲的生活，就是。算是开一个店吧，但是那个店根本就是自己开着玩的那种。就是有钱没处花，对吧？可以打发时间，就是让生活多点乐趣。对，就是乐趣，就让生活充满乐趣。其实我觉得年轻的时候我们就是生活节奏太快了，每天朝就是。年轻的时候不努力，你什么时候努力？对啊，你老了努力。努力老大徒伤悲。对，我俩普通话就不要说。我觉得你们在努力的生活中需要添置一点精致的情趣什么的，就是要把生活过得很温馨，过得很精致。不然的话，你现在就是努力这么久，你到老了之后再精致吗？所以精致要从小抓起。对，大家以后吃草莓一定要先洗。好。啊，说到这个，不要说了。说到这个，我想到昨天是谁送了，就是唐林好像一捧草莓，对，一捧草莓，然后我们就直接吃了。我们经过他的同意之后直接吃了。然后叶苗苗在旁边说：“你知道吗？你们没有洗这个草莓，这个草莓它是没有皮的，它在外面可能被风吹过，被雨打过，被虫子爬过。”然后我们当时几个人嘴里都有草莓，对，然后我们都还在往嘴里塞，你知道吗？那个草莓就在嘴里张着嘴，不知道下口还是不下口，就其实已经咬了一半的草莓那种情况。我觉得我们队的人都好杠啊，以后改名叫杠队。对不起，我以后等你们吃完我再说。不干不净吃了没病，妈妈小的时候就这么说的，这是对的。就是因为你看现在我们吃的太干净了，反倒就是各种病。对，而且我建议大家熬夜，因为不因为人生三分之一都是在睡梦中度过的，你睡着睡着就睡没了。真的，我觉得我不建议大家熬夜，我建议大家直接通宵。是，那你不是，那
你要这样说的话就不要睡了，因为你之后要在地下长眠。对，生前何必久睡，瞬间就觉得自己要可以多活很久。建议大家早起，发现早起之后的一天变长了。啊，那倒是，那倒是。心仪来，我选第三个，我最想参加的。心仪不喜欢说六十，你为什么不六十岁？不是，就是我想参加那个节目叫什么来着？向往的生活。哎呦。啊，你们都看过。向往的生活是什么样的呢？向往的生活，你们认为好的？刚说那边通宵，你这边就要上网了？是多有多想去吗？就是那个节目是，就是一群好朋友，大家围在一起，每天种地，就是这不就是我们有点想干的事情吗？但是主要不是种地啊，主要你们玩的时候也可以玩一些很文艺的东西，比如说大家一起跳个舞。我们在中心也可以啊，我主要是，所以我现在就在过我向往的生活啊。哦，你说这个我想到了，我特别想参加那个明星大侦探，我觉得我这样的智力应该去参加那样子的游戏。觉得不应该，加油吧。这样你们没有看过吗？就是特别烧脑的，需要破案啊，侦探这种。对，我知道。嗯，对，特别适合我。你说这句话的时候就感觉有点怪怪的。好了，说了这么多，我真替你们的家长为你们感到失望，原来你们的终极梦想就是回去种地。可是我要问一个，不是，我的终极目标是和所有喜欢的人在一起种地。但是我不要你喜欢。哎，这里有一个灵魂拷问，你们有农村户口吗？有，你看不起谁呢？有可以移的，你不知道吗？不是，应该是你们有地吗？对，有啊，农村户口不就有地吗？有地啊。对，有地啊。不一定，我家就是农业户口，但是我家没有地。你我不是农业户口，我家有地。嗯啊，这个有点有钱。你是把家里的停车场挖成菜地了吗？好，那我们的接下来的 MC 话题就讲完了。对，接下来请大家欣赏翅膀。耶、yeah!